永别了，一路走好。英年早逝的羽球前国手颜德才今日举殡，到场送别的有众多国内羽球圈人士以及好兄弟拿督威拉李宗伟，包括大马羽总及国家羽球队教练团也都出席向颜德才做最后告别。拿督威拉李宗伟坦诚未能接受挚友的离去，忍不住擦拭眼泪。颜德才生前的好兄弟古建杰也在一旁默默感伤，但颜德才生前打球的风采英姿将永远烙印在大马人民的脑海里。